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冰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的小游戏就是这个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看明月大大呢玩这个，那我想玩一次呢。那我们呢现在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这个游戏就是一个经营的小游戏。那我们呢就需要捣年糕先，捣年糕我们要捣年糕先。那我们开始捣年糕，开始蹦。蹦蹦蹦，完成喽！那我们去烧烤场烤一下。那我们呢就点击这个树的那个盒子，然后之后呢再放一个年糕。那我们等它烤好了之后再点击一下就能了，就可以了。它现在在胀起来。那我们要等一下，我们要等大家请有这个是关于你的耐心有多少。如果你现在耐心不好的话，我劝你们不要玩这个游戏。快了，它震动的时候就可以震动就可以收了。那我们现在再放2个试一下，这个就关于你的内心。那如果再次提醒一次，如果各位大大你们的内心很不好的话，那我建议你们最好不要玩这个游戏。这个游戏就是在于你的耐心。不过呢，要是你们想训练的话，也是可以训练的哦。你们也可以玩 Minecraft 的钓鱼，也可以的。钓鱼也是一个很有耐心的一个活动。Yes， 开始震了。开始。那我们升级了，他说获得小派。那我们去一下店铺。老板，反正等下我就嫁给我吧。你可以自由管理仓库的数量。想要出手的火猫膏可以直接放到店铺哦。那我们放这些人可能会买，可能会不买。那我们通常都会买的。妈呀，求你了，买！Oh my god！其实120%是买，150%、170%是不买，就是很大几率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男孩子哭得超厉害，不知道是男孩子女孩子。我们只有5个虎猫膏。那要是你出售了，他就会给你50块，我记得是给你50块。那我们现在就要等他那些顾客去买。那我们现在制作虎猫膏。那我们现在就要去烤咯。我们要增加我们的那个年糕。蹦蹦蹦蹦，好了，完成了，耶！那我们现在去烧烤场，好了，差不多要烤好了，还有2个步骤啊，开始要蒸了，全部耶，蒸！它只要蒸的时候就可以了啦，蒸。那我们烤5个，我觉得它掉下来的感觉很可爱啊，就是那种 Q 弹的感觉。那我们试一下给它吃一个，它吃的好恐怖。但差不多要烤好了。那它的下面出现了一点黑色。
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那我们关小一点音量。那我们再去售卖，再去啦，放一点。好了，我们没了。我们要看一下他要不要买。那我们现在去那个捣年糕吧。刚才大家应该会听到一些声音，那个是其他人的声音，不好意思。捣年糕，捣年糕，蹦蹦。那我们去采购看一下有什么东西采购。我没钱了，我们回烧烤厂吧。那我们去烤3个就行了。那我们趁现在看一下我们的店铺。那现在是卖了2个，因为一个应该得该50块。那我们今天呢的小游戏时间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到左下角按个喜欢。如果你想继续追踪我的话，请到右下角按个订阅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喽。